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阅读与旅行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本书是泰戈尔的《飞鸟集》。泰戈尔是印度诗人，也是印度4种阶级中最高身份的婆罗门。泰戈尔没有受过正规的学校教育，但是在家庭的教导下，他掌握了非常丰富的历史和文学知识。他8岁就开始作诗，14岁的时候就有诗歌发表了。1878年，他去了英国留学，学习英国文学和西方音乐。1880年回国后，他就专门从事文学活动了。泰戈尔的创作融合了印度传统和西方文学，对印度现代文学的发展产生了很大的影响。1913年，泰戈尔获得了诺贝尔文学奖。《飞鸟集》是泰戈尔的代表作之一，也是世界上最杰出的诗集之一。白昼和黑夜，溪流和海洋，自由和背叛，都在泰戈尔的笔下合而为一。短小的语句道出了深刻的人生哲理，引领世人探寻真理和智慧的源泉。初读这些诗篇，就如同在暴风雨过后的初夏清晨，你推开卧室的窗户，看到一个淡泊清透的世界，一切都是那样清新亮丽，可是其中的韵味却很厚实，耐人寻味。下面跟大家分享我最喜欢的11首诗。第一首诗是 The woodcutter's axe begged for its handle from the tree. The tree gave it. 它的中文意思是樵夫的斧头问树要斧柄，树便给了他；斧头需要斧柄，树便给了他。斧柄是以树木的牺牲为代价的，不然怎么制作斧柄呢？但是斧头有了斧柄，你觉得它还会止步于此吗？它会砍伐更多的树。树是非常伟大的，就像蜡烛，燃烧了自己，照亮了别人。我们也能看到，伤害你的人会一直伤害你，不会因为你的善良就停止。你的善良恰恰是对方攻击你的武器。第二首诗是 We read the world wrong and say that it deceives us. 它的中文意思是我们把世界看错了，反说它欺骗我们，埋怨别人，埋怨世界，是人的本性。然而，到底是我们把世界看错了，还是世界欺骗了我们呢？第三首诗是 Every child comes with the message that God is not yet discouraged of man. 它的中文意思是每个孩子的到来都传达着一个信息，上帝尚未对人类失去希望，孩子是每个家庭每个国家的希望。从经济的角度看，生孩子是亏本的，但是为什么还要生孩子呢？在养育孩子的过程中，父母会得到情绪价值，而孩子也帮父母对抗了人生的虚无，让生活充满希望。第四首诗是 Let life be beautiful like summer flowers and death like autumn leaves. 它的中文意思是使生如夏花之绚烂，死如秋叶之静美。泰戈尔把生死与季节联系在了一起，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，犹如人的一生。生如夏花一样绚烂，鼓励我们勇于探索人生，尽力地绽放自己。死如秋叶之静美。当死亡来临的时候，我们要学会接受平静而优雅的死去。第五首诗是 The scabbard is content to be dull when it protects the keenness of the sword. 它的中文意思是刀鞘保护刀的锋利，他自己则满足于它的迟钝。锋利的刀夺走了人们所有的注意力，刀鞘保护了刀的锋利，而他自己则满足于它的迟钝。这首诗很容易引起人们的共情。如果一个团队共同做成了一个项目，聚光灯总在某几个人身上，但其实团队的每个人也在背后
默默做了贡献。第6首诗是 Asks the possible to the impossible. Where is your dwelling place? In the dreams of the impotent comes the answer. 它的中文意思是可能，问不可能道，你住在什么地方呢？他回答道，在那无能为力者的梦境里。不可能住在无能者的梦境里。如果你下定决心做一件事，如果你的决心足够大，整个世界都会为你让路。如果你觉得不可能，那么你也可以找到100种做不成的理由。第7首诗是 If you shut your door to all errors, truth will be shut out. 它的中文意思是，如果你把所有的错误都关在门外时，真理也要被关在外面了。水之清则无鱼，人之察则无徒。如果不允许犯错，那么只能什么都不做了。因为做的越多，错误也会越多。什么都不做，没有错误，但是也就赶走了真理。第8首诗是 God's great power is in the gentle breeze, not in the storm. 它的中文意思是，上帝巨大的权威是在温柔的微风中，而不在狂风暴雨之中。有理不在声高，用大嗓门强制的力量并不能真正让人信服，低沉的声音往往更有力量感。第9首诗是 A mind all logic is like a knife, all blade. It makes the hand bleed that uses it. 它的中文意思是，全是理智的心，恰如一柄全是锋刃的刀，叫使用它的人手上流血。人不能太过理性。当你的朋友伤心的时候，你强大的逻辑和理性不会提供实质的帮助。也许对方想要的只是一个拥抱。第10首诗是 Set the bird's wings with gold, and it will never again soar in the sky. 它的中文意思是，鸟翼上系上了黄金，这鸟便永不能再在天上翱翔了。很多事情就像一枚硬币的两面，有正面和反面，有得到，有失去，这取决于你想要什么，看重什么。当你被物质所牵绊，你的灵魂便失去了自由。第11首诗是 The stream of truth flows through its channels of mistakes. 它的中文意思是，真理之川从它的错误之沟渠中流过。追求真理的道路从来不是一帆风顺的。泰戈尔的这首诗鼓励我们要勇于尝试，不要怕犯错，因为这是真理的必由之路。以上就是要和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一本书再见。